很多老百姓对慢性咳嗽有很多误区，会以为咳嗽时间一长了就是慢性气管炎。其实呢，这个说法呢是不准确的。慢性支气管炎的诊断在医学上它是有严格定义的，就是反复咳嗽2年以上，而且呢每年咳嗽呢在3个月以上才是。另外一条就是必须要排除其他所致的原因，譬如支气管扩张、哮喘、结核等等。很多呢凡是能导致咳嗽的一些原因要排除之后，才能诊断慢性支气管炎。慢性支气管炎大部分的病人呢都与抽烟有关，所以呢对抽烟的人来说，尽量的少抽还是必要的。